这是什么所在哈？哦，有够水的，而且吼嘛就有气氛的哦。对啊，你看，这桌顶的蜡烛哦，在这蜡烛光边啊食饭，哇，有够有气氛的呢。但是我最好奇的啊，这蜡烛是安怎做出来的吼？好啊，我等下我带你去一个所在，看这个蜡烛。你要带我去哦？去倒看这，这水。水吼。我甲你讲，迄蜡烛的工作室都伫遮啦。哪有可能？这是百货公司你看呢。这蜡烛有水哦。水是水啊，啥是？这都老师啦。哦老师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老师你好，你好听话讲这百货公司内底会在伫遮做蜡烛咯。对啊，这毋是干那会当做蜡烛，你看这做侪无共款的花样。等下你若要试的时阵，你会当拣一个，会当做你家己的哦。哇，真正真啊假的啦？对，无咱即摆就开始好不好？好啊好啊，来。好，开始来看真功夫啊！哦，真功夫。我摕到恁的蜡烛，因为这蜡烛即马是定的对吧？啊，咱即马就开始来浸蜡，浸蜡咱等一下要浸10几下，互伊有足侪色水，当时佫会当互伊安怎变较嫩，咱才有通好雕刻。 10几个，对啊，我看这蜡烛这是烧的吧？对，这差不多80几度，差不多甲咖啡同款的温度啦。阮会看到你的手，为什么？因为头一个是安全，第二就是要控制这温度，啊，佮你爱的迄个色水会当现出来。哦，是啊，我看遮有水，这是爱。对，这才是冷水。冷水的目的就是讲，咱等者浸这个烧蜡了吼，浸一个冷水，敢若浸1秒钟，目的就是讲，互伊的表面会当有一个温度的差别，安尼咱后一年才会当结伫顶块。哦，是，安尼知影。所以老师，你要甲我手牵的就对啊。是。你莫爱着我啊，我结婚啊。哎呀，一定会。你是3班的你。好来，咱先拣一个头一个恁上喜的色。我拣这葡萄色。好，啊我感觉色。好，咱头一个浸入去蜡内底爱浸40秒哦。40秒。对，好来，咱即马开始哦。开始啊！哎呦，紧张啦。哦，所以你遮爱用。惊失败的呢。袂，有老师伫咧，都免紧张。每一个色安尼一面拢是放40秒的。对无，敢若头一届尔。头一届。嘿，头一届尔。好，来，咱地好清气了，泡水。1秒尔。1秒。来，啊，你嘛摕较悬的哦。安尼我甲顶悬这个水珠拢甲你切好清气。是。一定要切好清气，无法度成。应该是讲轻轻啊背好调，为什么无吼？恁顶悬有水珠，等下你若搁浸蜡的时阵，顶悬怎有迄个会昏啊，都较袂遮好看安尼。啊，即摆要浸这白色的吼。哦。是安怎浸白色？这毋是我拣的啊。对，其实啊，咱中浸白色的目的就是讲，因为像你即马拣的是葡萄色嘛，你即马若是讲拄开始，你后壁无浸一个白色的时阵，你搁浸其他的色怎白显出来？因为拢叫迄个葡萄色加。过来，你想要什么色呢？我想要粉红的色。好，来，咱来试看卖。这吼较浅，啊，所以呢，咱为着要互伊较水，要有较有层次，所以咱来试看卖这好不好？啊，你看哦，咱会当有层次哦。对，咱会当一摆做2种色在顶悬哦。你安尼看我这足水啊！敢若西瓜冰呢。等下哦，目睭莫捏哦，你看浸水了会变色。哇，够水啦！真正的呢，真正。好，来，安尼咱过来浸白色。奇怪，看你那好食款好食款呢。做可惜袂当食。哎呦喂啊！其实嘛是无简单的，啊，你咧做这个台湾的工作室的时阵，有拄到什么困难无？有啊，其实啊，咱拄开始在做这个蜡烛的时阵啊，台湾其实对这种欧洲啊600年来的这种做蜡烛的文化甲传统吼，较无熟悉啊，所以咱拄开始吼，较麻烦，都爱开较侪时间，吼，甲大家做一个介绍，啊嘛是互大家了解讲，蜡烛毋是干那讲为着偏芳尔，其实啊伊这内底佫有足侪遮一寡文化意涵在内底。你看哦，咱即摆拿伫开讲，我甲恁拿浸白色对无吼？来，你看卖。你帮我迄层次哦，用甲足侪呢啦。你这呢，规粒有够水的吼。哎呀，看起来有够水的啦。所以随时啊，你拢会当经历上喜欢的色，啊，咱会当做无同款的遮个组合。所以讲，为什么遮个蜡烛无一支是同款的原因，就伫遮。较早我对蜡烛的想法拢是阮妈妈咧拜拜较济。来，过来什么色？但是我无想过会使用遮艺术的方式去做。其实啊，伫欧洲的教堂内底啊，其实因遮的贵族拢是用这种蜡烛，伫这个教堂内底去做祈祷的哦。有一个点我足好奇的吼。哎，你讲。我看你这店吼，
色足多咯，是逐支色拢无共款。对哦，啊，你的配分的色敢若这9种尔，敢有法度配甲遮济？对啊，都敢若恁即马在正式共款有无哈？ 5其实花10色呢。对啊，所以讲无共款的所有的色，其实自头至尾敢若透过这9色，就会当做出来遮济无共款的色。哇，大伯，咱两个人的完全拢无共款呢。对啊，而且足好耍的呢，可能足侪赞助的，因差不多几张。超过15层以上啊！超过15对层啊！啊，你敢会好奇讲等一下测出来什么色？我超好奇的，我已经袂记得我第一站的时阵是什么色。啊，即马吼，咱都爱趁伊个小小的时阵，较紧来吸，才会当较紧甲变成一好啊个咱的大只。老师安尼钓好啊，敢若钓猪肉呢。这比钓猪肉较水好不好？对啦来对啦咱即马要开始啊哦。嗯，头一个吼，来头前你敢有看到头前有一个小火锅无吼？拄开始呢，我先甲恁做一个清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看这下较尖尖有无？是。好，所以呢，我先甲切好平，因为这个蜡针若无平，你就无法度正的点。哇，等于讲爱有淡薄仔温度啦，对哦，甲你来看卖一个油去就共。款。迄内底就是哦较水你每一样你头拄仔浸的色啊，拢伫内底。虽然你已经无袂记哩啊，毋过其实伊拢伫这内底哦。足厉害呢！好来，即马开始哦，示范互恁看吼好。来，拄开始呢，咱这个刀啊一定爱先小棍，差不多为底部起来，差不多3公分的所在，轻轻啊甲留落，会记得哦，做薄的哦，足薄的哦。对，爱只薄，啊只薄了后要安怎？你知唔知？啊，用凹的吗？用两支剪头啊，轻轻啊甲卷起来。好来，这个互你卷。老师，我有发现哦，亲像你安尼一刀落去的时阵啊，你拢袂丢毒呢。你拢是安尼一遍就安尼落去，啊，若亲像我拄啊头前啊咧用的时阵，我就是会丢毒一个，结果就变做安尼吼，敢若就无讲介水吼。哦，其实这是一般来讲，大家都开始接触拢有这个问题。其实啊，自头这边一定要对家己有信心。我拢无丢毒，我拢切足够的。你看都登去。来，你看哦，咱准备做蝴蝶结安怎做哈？我准备只先切2片哈，来用你的手哦，哎，记得用钻的，用钻哦，安尼钻180度，来，啊你即马钻倒向下，伊这辣椒安尼看起来足 Q 的呢。对，敢若黏土呢。像黏土同款，就原因就是因为咱头拄仔在浸肉的时阵，一直在控制伊的温度。来，你看哦，咱即马甲这2个甲夹做伙，啊伊就怎变成蝴蝶结下骹，甲这组合你上介意的蝴蝶结。安尼我用唔对边啊对无？不要紧，来，你看我教你安怎做。其实足简单的哦，伊的做法是安尼，为遮吼转伊过来。所以做雕刻蜡烛有一个做特别所在，就是伊有转的，啊伊有转，这啊咱都要互伊安尼圆圆的。哦，圆圆的。对，因为它是编织嘛，安尼看起来才会较水。后一个，你若感觉做歹切的时阵啊，咱刀啊等者就甲小甲烫好较小一寡，对，较迄种。来，你可以来愈下愈。等者我一个来夹，好，小等完者，好来，你只调稳哦，来放轻松，好来，调稳哦，好，安尼，剁手要小抱一下哦，好，来，不要紧，困难。不要紧，其实啦，这代表一项代志，平常时你厝里较少伫甲妈妈斗相共哦。老师，你讲了无唔对，我真正唔是讲足够切菜。好来，试看卖哦。安尼切切凹凹的，才变遮水。哦，这安尼拗起来足好耍的呢。老师，我看这个蜡烛啊，其实跟咱一般的蜡烛吼，真正是足无共款的。啊，你一开始咧学的时阵，敢有拄到啥物困难？拄开始上大的困难啊，就是讲，你若去欧洲迄边遐，因为这是因贵族的物件，所以吼，因对推广这个物件吼，较无迄个意愿，所以讲，像足侪老师，亚洲的足侪老师，因去。当初要过遐学的时阵啊，人拢无要教，啊，咱都爱去甲拜托啊，无，咱来去做侪无共款的所在，因为有当时啊吼，遮个老师给你讲一部分，啊，遐个老师给你讲一部分，啊，你转来你再慢慢啊去斟酌啊，慢慢去思考啊，慢慢去斗，啊，慢慢去试验，研究对无？对，都爱家己去试验，一步一步去甲豆豆拆开，讲是安怎做？对，啊，所以讲啊，你若讲真正伫台湾咱遮吼，有机会会当来体验了啊，有机会你搁去欧洲去看遮个蜡烛的时阵，你就会当看讲，哦，原来伊这个风格是安怎，原来伊迄个风格是安怎，你才有搁较会当了解着无共款所在一寡文化。上尾一刀啊，哇！水，好来慢慢咯，较慢咯，慢啊。其实愈慢吼，你就会使做了愈好。这若先互我练习的，我会使做较好。对，所以我逐礼拜吼，我来做3遍。好，我等你来。
哇，完成啊啦！对耶，爱拍一部哦。真正做厉害，两位真正做厉害。老师，我知影讲吼，其实你有一部足厉害的，就是你看阮做出来的这个蜡烛啊，你会用知影讲，阮两个个性是安怎？所以我讲算命咁那有可能啊。啊？你看得出来我的个性是啊？其实应该安尼讲，就是讲，咱大家伫选的色，还是讲咱伫落刀的时阵啊，高啊、薄啊，你急啊，还是讲你慢啊，拢会当看出一个人个性。无可能吧？安尼你先看我的，看我个性。先看你的嘛，好来，以你的个性来看，你看这个蜡烛，大家看这个蜡烛就知影讲，你是一个做热情的人，嘛吼，做冲的对吧？哈，做冲的，对啊，做这代志呢，有想法的时阵呢，你就会真正就去试，互你足紧的会当合适到无同款的物件。毋过有一个所在就爱较注意的哦。安怎？讲话有当时啊吼，爱较认真的，有当时爱顾虑到别人的感受。老师，你意思是讲伊讲话伤冲动啊？对，伊无迄个心，毋过有当时啊吼，较有的人吼，听到伊的话，有当时啊就会较受伤。比如讲以你来讲，有当时啊呢，你当然你对伊做了解的吼，所以你嘛知影讲，因为伊是一个什么款的人，你对伊的蜡烛就当看得出来。你看吼，伊落刀拢做薄的，所以呢，伊是一个呢做认真的人。做谨慎的人，伊嘛做知影讲大家身边的人的一寡想法，还是讲感受，所以讲你两个合作啊，其实是做好的一种配合。有当时啊，咱伫头前冲，毋过做侪想法，甲伊讨论了后，伊会当互做侪物件变甲更较完美，更较顺势的当完成。真的呢。恭喜你啦，我你照顾。谢谢啦，对啊，咱东方甲西方的这蜡烛到底有啥物无共款？其实咱伫东方来讲啊，蜡烛对咱来讲就是一般生活中一定爱有的物件，实际上呢，对西方来讲嘛是同款的意思哦。其实你若伫欧洲的一寡较老的教堂内底，伫迄个圣坛顶悬，你嘛会看到这种蜡烛。因这种蜡烛吼，一般来讲是啥物时阵点，就是讲甲咱同款拜拜的时阵，因伫入去教堂的时阵，伊嘛是点这个蜡烛在祈祷，这是一个祈求啦。第二个是啥呢？结婚的时阵。你结婚的时阵是安尼哦，两支新郎新娘，两支小鸡的，新妇一支大鸡的伫中，伊伫这个宣布两个人结婚的时阵呢，就3个人拢点这个蜡烛起来，就代表讲咱的这个世间，毋是干那讲，互在场的这个亲戚朋友当知影嘛，爱互这个上帝来做见证。过来就是啥，大家朋友之间，把这蜡烛当作是一张批，送予对方。对那亲像我这个啊，送予朋友哦，这代表的意义是啥啊？你这个意义是安尼哦。你看头前只咱有一个蝴蝶结，伊代表是两个人的关系。顶悬这个内底一个箍外口这180度的，这个代表的是迄个回忆甲经历。后壁这咱的停踏对吧？代表就是讲咱经过所有的代志。中空的这代表就是讲咱嘛学习到足侪物件。180度代表是讲咱因为安尼有成长甲进步。我感觉咧，我这个真好呢，要送予长辈，也是朋友，也是我的爱人，敢若拢 OK， 拢合理啦，拢合理。真好。其实咱足惊甲点起来，无咱莫惊咱甲点起来，无点你啦。来，你看，这内底已经有火啊，对吧？有啊，你看。哇，规支拢会发光有无？透出来呢。安尼我知影啊，你一直甲阮讲哦，一层有色，一层用白色的。对哦。安尼伊迄透出来吼，有迄无同款的色出来。对哦，其实这个边啊，就敢若像火同款，伊一直拢有变化，所以伊是一个活的蜡烛哦。地皮我特别甲你出来哦，唔是热到要死，我就热到要死，我是要创啥啦？找我出来。无法度，你看今日天气遐歹，搁落雨，就是天公伯仔知影我咧艰苦啦，我咧哭啦。你咧哭？我是安怎啦？无说你甲我阿嬷的玻璃用歹去啊！你惨啊你！这灰玻璃呢，即马拢找无啊呢。就喊你看呀，所以我想讲，我来找一个老师帮我救这玻璃，看有法度吼，对，该
重新变做一个模样哦，啦。啊，你有找到老师啊？吼，这种我是无熟悉哦。我找到老师就在附近啊，我看这地址应该是这啦应。该唔对啦，这拢是徛家的，哪有咧做玻璃我伊就讲这有一个工厂，应该是这无唔对啦。这嘿啦，不是啊，你想把它这人豪宅呢。我你先入去啦。不，你我入去哦你带去人报警察。啊，警察来，你也甲我讲呢。应该就这啊。你好。进来走啦，人手拢摕迄家私，要甲你讲啊，紧你甲我整落啊！来，进来。哦，你是？我是巴蒂啦，第八个。你有拄则有迄伫网络面顶有甲阮联络，对，就是我约的。就是遮无毋对。哦，无唔对，嘿哦，不是要甲阮伤害。无，毋是。误会啦。想讲提到这针啊，就恐怖。好，老师你好。你好。因为伊是老师，所以要有功夫啦，嘿啦。啊，所以这真正是会用诶，甲巴蒂用这玻璃。嘿啊，阮遮就是咧做玻璃迄艺术品的。哦，安尼哦。莫怪，你看这附近拢是你的作品吗？嘿啊，拢我设计的。哇！拢你设计哦，我看起来拢足水的呢。安尼老师，阮两个应该来参观一下嘛。无问题，你会当参观一下。哦，这够水的。真正足多种的呢。对啊。看起来跟我这手的这阿嬷灰玻璃拢足像的真的，啦。我今麦咧看这第八，这都恁阿嬷厝的兜的这灰玻璃吗？对啊，同款的啊一。模一样啊。啊，阮就是专门咧做这，因为这嘛是一开始阮阿嬷厝的嘛是有这种物件。哎呦，你唔免哭啊啦，应该放心啊啦，有救啊啦。因阿嬷跟我阿嬷住同一个社区的好啦。出边啦，应该是全台湾的阿嬷拢差不多啦。拢用这种玻璃啦。啊，亲像这是要创啥？这是放首饰的嘛。这是会当放首饰嘛，是放植物伫面顶。所以我今日找老师就是安尼，因为创意，嘿一定会甲阮阿嬷一片玻璃变做无共款的 style，就好诶。对啊，安尼才麻烦你啊啦。好，阮来去迄边，会当来做物件。好，啊，先煞讨论一下。好来。哇，真正有足多家私的呢。今天嘞，这请您穿一下这工作服，好好好。好。啊，搁有这手套嘛，啊，对对，啊，手套无迄玻璃会挂落手吼。嘿啊，所以爱有迄防护措施。哦，老师，咱第一步要创啥？阮第一步爱先画线，等下阮用这起异笔伫面顶，安尼，甲伊画一条线。哦。嘿，先替我画这条线，了后等下就会用这钻石刀，就是专门咧挂玻璃，去甲伊用好有迄挂痕。挂这是有啥物技巧的所在？就安尼画画就好啊。嘿，等下阮用迄握笔的姿势，甲阮的力触一个头前安尼，这个头的所在，放喺玻璃头前。嘿，哦。才甲伊用气力，才甲伊用。所以啊，往家己的方向吐出去，嘿，我袂使安尼吐入来，会使的嘛，是会使。两个方向拢会使。拢会用的就对啊。吐出去安尼。 OK。好，等下安尼了后啊，阮会当用这支是速剪钳，伊中间有一条线，等下这条线就是要对阮挂的所在，甲你加落。哦哟。好厉害！安尼就会当并两块玻璃啊。哇！爱对伫线面顶，爱当较头前。你用我感觉足恐怖的。好，来啊！哎呦。哦，成功啊！成功啊咧！嘿，安尼轻轻啊画一条线就会使甲足厉害呢！安尼我嘛试看卖哦。修理玻璃，修理沙桶。我惊呢。我嘛会惊，你放较头前。看较头前。嘿，安尼哦。嘿，爱对线，线爱对伫咧面顶。老师，我只要这支手出力就好啊，嘿无对会使我另外这支手卖出力。唔免，你就为中安尼定落就好。你的面嘛卖出来。来哦。哎呦！有啊，哎呦成功。成功啊！又疙瘩，成功啊！哇，切了有水你这边。
安尼阮即摆来练习。弯弯翘翘的啊吼。弯弯翘翘的所在。等者阮伫面顶嘛是画线，然后嘛是出来伫咧头前，安尼两只手出来伫面顶，啊，甲伊的线洗起来。安尼了后，即条线是行即个方向。所以阮硬的时阵嘛是爱硬共一个方向。你若是硬即边，伊有可能就安尼动出去，伊就歹去啊。所以阮爱为中即个所在安尼甲伊硬起来。哇！伊嘛有迄翘即弯曲的线，安尼就成功啊。老师就是老师呢，那会看起来遮轻松啊，伊逐工拢伊靠这趁钱啊。厉害呢。哦。安尼就是成功的声音。有迄玻璃。赞呢！你拄仔迄声对。就明显呢，啊，你有发现爱出力对无？嗯。我想讲轻轻啊过去就好啊。安尼吼，嘛是爱直线呢。哎呀，我爱惊。是你会惊吗？我嘛是会惊，因为我惊伊喷起来。喷的对啊。哦。成功啊！好的呢。安尼我嘛出声啊呢。对啊。阿妈。哎呦，手来玩我啦吼。好。挂一片就。就出力的呢。我看你根要流汗。哦。挂一片就忝。哎呦！哈哈！嘿嘿。嘿嘿。这个有水哦。安尼有无？有呢，安尼你拢切到袂歹呢。等等。多谢啊！你这个双子星大脑。系啊，老师，我感觉你教了足好的呢。系啊。你有教迄美感吼，甲阮讲。好啊，安尼后一步是要。阮爱磨玻璃。磨玻璃哦，好好好。好，咱等一下来用这台。哇，老师教好，要加果汁来哦，木瓜牛奶哦，来一杯。哦，别讲，遐认真的啦，这是。等一下阮要磨玻璃，爱用这台，因为这边仔的所在伊会挂手，所以阮爱磨过，安尼较会安全。哦，对啦对啦。等一下边仔遮泡开，啊伊遮内底爱滴水，因为这玻璃的迄粉才会喷起来。哦，有玻璃粉哦。嘿，安尼甲伊放伫咧边仔。哇！阮若是线的所在无画好，阮嘛会使用磨的磨好掉。你就敢若迄，阮去做迄指甲有无？啊嘿，伊嘛是共款会用一个机器安尼甲磨。啊，恁等一下当磨看卖一下。好。嘿。老师，你做这敢有受伤过哈？有啊，我的手足侪伤的。是啊，拢是玻璃安尼挂伤的哦。挂伤嘛会烫着。嘛会烫着。等一下阮嘛会用足烧的物件。是哦。感觉足危险的。对啊。这个工足济。对，足够工的哦。安尼就好啊。安尼敢有哦？嘿，安尼就有病啊！你看这个面嘛是，对啊，嘛是病的。敢若是呢。安尼会使。哦，袂歹。你就好。好。安尼吗？对。你是咧笑啥？无啊，我感觉你咧撩稳，我惊你玻璃。你若是无撩，阮伊会喷起来。你安尼规玻璃啊，为我就笑。而且我这足尖的。你咧尖尖会使甲磨。我家己嘛足惊。老师，你这有在卖保险吗？我徛这位了。老师，我看你做，你看起少年，那你做这玻璃这艺术品做偌久啊？做要3年啊。3年尔。嘿。3年就有啥厉害啊？啊，毋过我以早就是咧读设计，嘛是有咧做设计。我感觉敢若好安尼。老师，安尼后一步咧？后一步阮就是爱包边，因为阮拄则拢有先体验过这挂玻璃甲磨玻璃，啊，因为时间的问题，所以阮会先替恁传这个物件。OK。啊，阮后摆才来做这阿嬷的玻璃。好啊。恁有时间会当搁再来，会当专门替这个玻璃设计。设计别款的。真好真好。好啊，今日来试先做看嘛，老师要爱阮做的这。嘿，今麦一开始要安怎包哈？哦，阮头一步爱用这后面遮有黏黏的所在，对一个玻璃边啊。爱对一个中。OK。老师啊，为什么要安尼包哈？因为这就是媒介，因为阮等一下用一个金属就是锡，
伊敢若会当甲人去接做伙。嘿，哦，哦，足水呢。你安尼用起来就已经，安尼就足水啊！袂歹啊吼。啊，恁爸母支持你做这项事业嘛？哦，嘿啊，因为因嘛是做手工的，我嘛是手工艺嘿对，因咧做木工甲纸粘土，拢艺术家啦，厉害的。莫怪啦。要做甲变做工课，一定就爱这个物件。啊，安尼敢有法度趁食饭？安尼敢有够？哦，就是有咧拍拼趁钱安尼。拍拼。嘿，算讲你这艺术品卖出去嘛是袂歹。即马算甲就较稳定啊。哦，因为你这种会使甲迄种室内装潢啊嘿，做结合嘛。就侪，我之前嘛有室内设计师，啊是伊家己厝的咧装潢，因就甲室内设计师问讲，我这个电火工有适合，啊，就侪设计师嘛就介意的。我拄仔就是咧想讲，因为最近我厝内底嘛是开始要装潢，我拄仔就咧想讲，哦，这若是放伫咧厝的，应该足好看的。嘿啊，客户来涂黄买几落斤啊，三倍啦，无会当有时间来遮做。大客户你拢涂黄拢好厝边啊。好，阮即马安尼差不多，阮爱来换工具啊，因为等一下有摆物件。阮等一下用这是丝，啊，甲伊拧伫咧面顶，啊做线，啊，搁有甲伊较稳固的接做伙。等一下伊会行伫咧阮有搭这铜箔的胶带面顶，伊敢若行伫咧下边的线尔。啊，即马为什么要抹这哈？因为这会甲互伊较好粘起伫面顶。哦，好。这台是要创啥？这会当甲迄 M 甲伊抽起来。有烟哦。所以等下会有 N 就对啊。对，因为这支足烧的，伊有400度，哎呦所以阮爱甲伊拧做伙。哦，所以讲我安尼敢会使？会使啊，头一摆先加料伫咧面顶，等一下才会甲好用顺。这足困难呢，这真正爱技术，爱技术。好啊，经过这749工了，我把这4片拢做好啊。老师，这会使帮我关起来吗？真正来，总算是用好啊，腰酸背痛。好，安尼老师，今麦过来咧。等一下阮爱甲伊粘做伙，来这边仔的所在，搁爱搭一个。啊，哦，全部拢爱搭一个。嘿，搭好了后，我会当甲伊用起来。哦，安尼就较黏起来。哦，来粘起来。哇，够水耶！真的。啊，阮即马就爱用即个工具，甲伊用一个夹，安尼较好。特别做的哦。嘿，把伊放伫咧面顶，安尼伊就有迄角度会使使用。老师，我有发现讲，遮所有的作品啊，拢是你咧做迄光线的变化。啊，你是安怎会去介意这种感动？因为我感觉讲，迄是时间的感觉，伊有咧叮当一个静态的物件，就是看起来水，会当互人感觉是够深刻。哦，老师真正是一个足水、足有意义的人，因为有一寡人是用去上，啊有一寡人是用影片，但是老师是用玻璃把这个时间记录起来，给留落来。留落来。嘿，哦，袂歹呢，地杯。系啊，哦，这丁家安尼，对啊，你连这连家安尼嘛拢用好，这规个形都拢出来安尼。对啊，老师啊，等下是佮用一个钉做，安尼用起来吼。嘿啊，等一下用伫咧面顶。好，安尼就好啊。好啊，好。哇，安尼水啊水啊。完成咯。完成咯。哦，真正有够，哦边仔有山有海安尼吼，安尼就要甲它结合落去啊哦。对，啊，甲伊锁起来。嘿，我知影。查甫人上后做的就这啦。换电火烛啊。对啦，伊个专门考的。好，还佫有这重点，
着伊上重点的物件。临时的电火珠啊，是，吼，这你若用一般 LED 迄无感觉。因为爱这种哦，才有迄种古早味。对，有迄种时代的迄种感觉。嘿啊哦好，安尼就期待呢，来看这个。开电火仪式准备开始，哇！哦，够水的啦！真若囥喺厝的吼，哇，阿公伫遐欣赏伊就会使啊。而且佫是都是家己用的，家己做的。其实安尼，我感觉吼，今日安尼一工安尼做咧，我感觉我对得起阮的阿嬷。对啊。唔是，恁阿嬷的迄玻璃你还无用到。啊，迄零纸我。零纸你一定要来，啊你爱想一下，你想要做啥？对啊，我头拄有看你摕一寡遐，对边仔嘛有足侪款的。我想讲，后边我会使摕阮阿嬷迄玻璃来试做看卖别个物件。你看这嘛会使啊，这是。就水的，等于做一个镜啦，也是这种啦，吼。这样呢，啊那调的嘛就水的。哎呀，会当吊伫咧窗仔门的边啊。我上介意就是迄乌碟的，就是老师讲的甲自然合作好的。哦，啊，毋过特别你若用迄个应该无简单哦。嘿，伊有20几块玻璃哦。系啊，所以你可能爱留伫遮3工。而且我还甲阮阿嬷的玻璃搁用破，因为爱20几块。你会叫阿嬷拍？对啊，但是我感觉这电话球啊，互我带来意义就是感觉讲吼，其实这种物件放喺厝的，就是有一种旧的物件，但是有新的手法合作伙，就敢若我哋拍影片共款，爱有创意嘛。真的。对，生出无共款新的变化。对哦，这就是一种创意的代表，啊，搁环保。老师，你后壁看到地杯，在哪捡玻璃？哦，在路边捡玻璃。去别人因兜，你哪会伫阮兜？捡玻璃。喂，我你看一个艺术品，哦，厉害不？哎呦，这你用的哦？我用的啊。哎呦，哦。对啊，看卖啊。这样你看起来，哦，敢若是迄个皮卡丘伊的朋友叫皮卡丘啦。嘿嘿，啥皮卡丘？莫我白讲啦。我这其实是我昨吼中昼咧食水果啦，啊结果阮某迄井架油放在边啊，我无说你甲车倒，啊结果变安尼，变一个艺术品。我甲你讲，这若放在迄种桌啊，放在客厅，电话甲拍落了，哇！这价值几落千万的，我甲你讲。你嘛伤寒啊！而且人迄若有卖钱哦，迄拢是过身了才会卖钱。你莫搁黑白讲啊！你一支喙好累累呢。好啦，啊，毋过讲实在，这种艺术品啊，画这安尼哦，这真正是会用学的呢。我之前有去学过。啊，这车倒过会使学哦。啊，迄老师哦，就是咧教你讲，这画落去的感觉哦，就是安尼自由自在安尼啦。哦，自由自在，这我就会晓这感觉哦，我就昨年咧。车倒就自由自在啊！这甲你这差就长的啦。是哦，啊无你敢有熟悉这个老师，你带我去看卖者。哦，有啊，我有熟悉啊，好啊，无去互伊看者啦。看我这个过关了没过关？老师，你感觉我这个艺术安怎？你会出偌济个后尾？差不多800万。800万！你嘛安尼遮尔啊，互伊面子好无？绝对会给你饲。800万你爱互伊啦。袂歹啦，老师，你看这是我无说你车倒的。甲阮的迄个酒精墨水画就行了。安尼，咱若是要真正要接受这个墨水画，为倒一步开始？阮第一步，阮会先建立家己的颜色，颜色的话，看你想要建几种拢会使。阮颜色的话，拢带你来讲。我也讲这是鉛笔的，结果内底是有水的。哦，所以一开始先跟家己想要爱的色。嘿，这水，啊，这内底甲迄种精甲油的成分共款嘛？无啥相共。是哦。因为伊这放伫咧纸顶管了，伊个需要用这个酒精。嘿，甲伊做稀释，较有法度作画。老师，我即摆咧拣的拢是这种较冷色调的色，安尼敢会用诶？会使啊。这种艺术创作是为倒传来的？一开始是为日本。哦，日本传来。
我嘛有看过足侪人吼，是用这种做法，还是做出迄种立体的，对无？嘿，伊是做伫咧玻璃顶管。哦，啊，迄是毋是都较困难、较高工？像这样的话，有别的老师的作品，你会使参考一下，因拢是无相共的技法。这看起来敢若海用呢。哦，我感觉这足水的呢，这个那些嘛足水的。你看这顶管阁有安尼，有这金葱啊，搁伫这顶管，安尼迄感觉就足无共款的哦。嘿，这个水，这敢若树叶啊，迄感觉叶啊，树。是。老师啊，这是要安怎用啊？你再甲阮教无？这个话爱学较久，这个我拢咧家己做一个边开有法度。哦，是哦。嘿，哦，今日教的会是上入门的初阶。上简单的就对啊。好啊，好啊。阮的话就是先甲酒精滴伫这纸顶管，哦。较随性，嘿。是哦。啊，滴完了放安尼。嘿。你这墨水若是滴足侪滴的话，伊会出来的颜色会更较深色。又开始在变化呢。啊，要安怎滴拢会用的就对啊。嘿，阮今日画图的工具是一个，哦，用这盆哦，这就敢若去相机的迄盆迄灰尘。清洁迄个。这安尼喷出来就是有空气就对啊，亮亮安尼。亮亮。阮咧画的时阵，阮会做一个三角形，卖为中安尼直接安尼分落，啊，袂会全部散开。阮的话就是为边安尼。有边啊喷，甲迄个形喷出来。嘿，啊，阮就豆豆喷，啊，看伊即摆安尼的话，就是搁要打起啊。咱就会使搁去画别个区块，你会使留空白。你毋免全部的所在拢甲伊填满，毋免，你会使可能就是中安尼甲伊画过就好啊。哦。所以就是趁酒精，啊袂挥发进前，紧甲用好就对了。嘿，我若是用安尼倒的嘛是会使哦。嘛是会使啊。我就是看材料就对了。这好耍的所在嘛是，你若是讲即摆的迄个画面啊，你无介意，阮就是甲酒精安尼，甲伊稀释掉，伊就无去啊。实真无去安尼。哦。是诶。安尼就会使放你家己介意的颜色啊。这种艺术品啊，是毋是都无法度讲亲像你读卡想啥，你就做会出一模一样的？嘿，嘿，可能讲哦，我想讲哦，我要做几项色，啊，毋过真正做出来是不是？因为我的酒精啊，甲滴出来的几滴啊，拢会较无共款。就是无讲介好控制啦，甲一般用别的画。对啊，所以在亲像我拄仔甲你讲的，这种画图啊，看起来就是自由自在的感觉。嘿，因为酒精伊会较无受控，伊会因为你的温度啊去变化去影响伊，啊，甲你分风的迄个方向嘛，嘛会影响。这出困难呢。老师，这色的深浅是要安怎去调啊？像你拄则滴的迄个色啊，伊就是足重的色。对。阮的话就是会变做酒精的滴较济，你会发现讲伊边仔照出来这所在啊，伊会愈来愈淡色。你就滴较济。若是讲你想要即个所在较浅的话，你酒精就滴较济。哦，用酒精去调色的对。老师，我感觉你即摆安尼家己用啊，我就感觉足水的，敢若有迄种水分有无？安尼足自然的迄种模样。啊，老师，像我这酒精敢伤多，要流出去要安怎？你遐规糊啊？要安怎？若是安尼的话啊，阮会为伊的外侧开始滴这酒精。哦，为外口来滴你啦。真的呢。阮会搁用手的技法，安尼甲纸揢开，啊为内底安尼去扩散。安尼嘛是一种。发现哦。哇。一张纸呢，就是甲控制变化完成的。啊，敢有可能家己两种色啊，家拍做伙？会啊，若是讲像你介意的颜色啊，你当时你想要甲伊做融合的话，你就甲伊滴做伙。一旦两个颜色卡做伙的时阵，伊会变白的色，伊会变白的颜色。那安尼我感觉袂歹，我应该来试看卖我这蓝色的嘛，啊甲黄色的，这个黄色的。你看我用这黄的啊，安尼滴一下，真正就变青的有无？有呢。是不是？迄色拢
拢养喺内底啊。真好耍嘞。啊嘛，赶快安尼改喷出去嘛。嘿，我要加一寡酒精。其实你酒精甲滴落了吼，伊个渲染嘛就水的。哦，真的呢。这嘛是一种方法。安尼滴的话，伊会敢若像花蕊共款。对对对，我就是要用花蕊。哦，袂歹哦。老师，啊，亲像咧学这啊，是毋是一定要有啥物技术，还是就会晓画图啊，安怎才会来学这？若是讲到这个话啊，应该讲你若是会画图，会是加分。哦，有加分啊。嘿，啊，毋过若是讲你无学过画图的话，其实嘛无要紧。因为像阮有足侪人客啊，伊来做，伊会因为伊迄天的心情，会去影响讲伊当天的画出来的样子是安怎。今日心情真正袂袂歹歹，吼足侪色的。嘿啊，就问就这位先生，你是？我们老会老底啊，我新的老会。对啊，佮咖啡色的，啊，佮红色。迄就你看袂出来我咧创啥你这敢若啦？火山爆发嘞！毋是啦，我连要只甲你讲我要做啥，哦先互你卖一下关子。其实像这伊的不规则的纹路啊，拢是伊的艺术价值。艺术的价值。嘿，因为伊逐边的拢会做出无共款的图，因为我想要去甲控制，根本就无法度控制。真的呢。伊就歹控制。所以讲，这就敢若人生共款，有时阵过啊都过啊，无法度搁发生啊。真的你若画过就是画过啊啦。代志就是一遍的这个机会啦。啊，毋过我感觉嘛真好啊。你就是敢若讲哦，伫咧你的人生的时阵拄着啥物困难啊、啥物问题的时阵，啊，讲想办法去做一个解决。啊，解决了后的这个结果呢，才去接受。对。老师，参像阮两个人即摆安尼用起来这作品啊，以你安尼看起来哦，你感觉阮两个人有啥物无共款？伊用的是拢较大胆，我打大胆的。嘿，可能伊平常时咧生活的态度啊，就是啥物拢毋惊，哦。拢袂惊讲啥物事甲啥物惊失败事，嘿，可能做伙无好看。按像这个话，就是看得出来你较谨慎，因为你拣的颜色拢较保守，是最后甲你讲爱滴加红色较有点多，你较会拣红色的。对，无你一开始全部拢摕蓝色。无毋对。真诶，为这创作才看到你的迄个个性。嘿啊，哇，做好啊呢！对啊，其实甲我一开始想的完全无共我款。嘛是。我一开始无讲介满意，但是因为这个流动的这个技术，我感觉讲，其实变做毋是一开始想的迄种感觉嘛，袂歹啊，对无？参像阮两个人一开始咧用的时阵，啊，我本来是就有信心的，我感觉我应该用甲足水的。啊，毋过中间啊，我就开始丢丢啊，丢丢了，因为老师给我一点仔意见，我改切了，最后的这成出来的结果我足满意的。虽然讲我毋知影这是啥，啊，毋过我看我就感觉足好耍的呢，对我啊。感觉我就看到你的一种态度，就是迄种生活爱美丽的态度，就是你的心态是正确的，所以你看出去的物件拢足水的，对无？因为你爱亲像一百度共款去接受所有的一切，是。伊安怎留就安怎留，对安怎动就安怎动。人生啥物代志足侪，咱就是去接受，伊要爬啥物款的，即个方式，迄就互伊家己去发生，对啊。就是接受家己无完美的所在。